关闭，我说你们放不开门。我怎么感觉我今儿头特别大，有点肿，戴个美甲嘛，对。好卡，买了网也这么卡，买了网也这么卡。可以，大红。哎，我从来没有做过大红色的脚趾甲，我感觉可太刺激了，这个晚上扛不住。怎么会扛不住呢？你还是男人吗？手脚相同，差不多了。欢迎知秋，欢迎念叨。没去哪，我做指甲，等我出去有事儿。完事儿也没地方去呀，对不对？等会儿给你们找个节目安排一下。看看等会儿能不能偶遇一个帅哥。我刚上楼的时候刚好就碰到一个，不过人上班走得贼快，我都没时间聊。嗨，死鬼，你在干嘛？你都几天没带我吃饭了，在哪我偶遇？你在芜湖吗？你在芜湖，你来偶遇我。敢不敢立刻马上出现？我的带小姑娘带你不方便，那有什么关系呢？对吧？我可是你老妹儿，你怎么能这样对我呢？什么叫带我不方便啊？你们最近都不带我了，孙孙说带我吃饭的，狗屁不是，都没带我吃，还说我从杭州回来带我，这他妈从杭州回来都多久了？闪电侠们千公里，闪电侠们千公里呢？你在哪儿呀？怕你家吃醋，哈，不知道谁之前说我长得跟精灵似的。我信你个鬼！你不吐槽我两句，心面子不快活的人。两句，心面子不快活的人。你怕不是要去找老阿姨了吧？重色轻友的男人，我还能说什么呢？我还能说什么呢？
看别人直播去了，渣男，重色轻友。你没见你带我刷一个。妈，跟我嫂子说，你天天在外面搞别的小姑娘。白天这么保守了吗？你们不想看看白天保守的时候吗？一到晚上就吵死了。现在又说我保守了。欢迎托尼老师。欢迎小七志。欢迎砒霜。还不睡，晚上老 SP 无处可去。今晚我找着了就开播，别说了，找着了就开。别说我不行，我怕今晚你们不行。今天带你们来个得劲儿点的，怎么到户外了？我都户外好久了。只是歇了两天，这两天下雨没怎么户外，歇了两天。你怎么才发现我户外呀？最近户外没什么节目了，我带你们上上节目。你回四川了吗？没有哎。我看过段时间有没有机会回四川，但是回四川带你们玩。四川兄弟有吗？四川兄弟多吗？欢迎张山峰。昨四川主播我不认识，不认识什么主播？四川有谁在啊？滚，妈的！四川那边有谁在播啊？还以为你好心叫我回四川，你他妈还是忍了。现在户外不好混，就混着呗，对吧？主要他们现在都不顾户外，都在 PK。其实如果他们要不是都在 PK 的话，其实还好。就全部都搞成 PK 了，就没人户外了，户外都不像户外了。我不得来一下户外带动一下吗？浙江不好玩吗？浙江有谁在啊？杭州我只知道跳哥，还有谁在啊？出去撩汉。前段时间老王带，老王现在也不在杭州，在武汉。昨天就三个。帮我挑出来三个，去哪里玩？我在芜湖，我没去哪里玩。呆妹儿在，呆妹儿我搞得起吗？再说一个女主播，我找呆妹儿干啥？要找不得找男人吗？不然都没有节目效果了。这便宜不得占一下吗？小二八，二八在杭州吗？我跟二八不熟哎。你们帮我联系一下。
你在。有个男嘉宾说他在，去了可是要吃豆腐的那种。这玩意儿他必须得占便宜，你知道吗？找男主播播一定得占便宜，不占便宜就没必要去了，你知道吗？对吧？得得到点什么，这玩意儿这里得到点什么，不能白去了一趟。能不能？